王的女人，谁敢动？作者：拈花惹笑，播讲：一刀苏苏雪，由喜马拉雅独家出品。第225集，角度不对，看不到床上是什么情况。九儿抬头看了眼，确定一时半会儿不会出来阳光，这才又小心翼翼地将第二块瓦片给掀开，依旧是看不清楚床上的情况。不过坐在床边那个人的衣裳他却看得清楚了，如此尊贵又是坐在床上的，除了太子还能有谁？战玉恒真的清醒了，还有一个人的存在也出乎了九儿的预料，青云。他站在床边不远处，依旧和之前一样守护着战玉恒，连青云都从牢里出来了。看样子战玉恒现在至少是有意识可以做决定能说话的。九儿松了一口气，来的时候还是有点慌张，不知道后来御医到底怎么给他去的毒，就怕弄得不好太子到现在还没有醒过来。房间里静妃虽然跪着，但却跪得笔直，他刚才要跪战玉恒。虽然太子身份尊贵，但如此跪着一个晚辈似乎也不合礼数，毕竟是真的跪着，而不是随意的轻身行礼。青云看着静妃面无表情，你说毒是你下的？是。静妃冷冷地迎视两人，脸色虽然苍白，也虽然是在认罪，但完全没有半点畏惧或者是愧疚的意思。战玉恒脸色依旧是很苍白，死里逃生之后气息到现在也缓不过来，虽然能够开口说话，但是话语都是淡得几乎让人听不见的。若不是屋顶上的两个人耳力都不差，他这会儿说的话还真是有可能听不清。本宫不记得何时得罪过你，本宫待七皇妹虽然不算太热情，走的也不是太亲近，但本宫也不记得几时对七皇妹不好过，所以先是有七皇妹承认给本宫下毒，如今又换了你来认罪。静妃娘娘，你是否可以给本宫一个答案，为何如此恨本宫，恨到非要让本宫身亡不可？静妃竟然没有开口说半句解释的话，只是跪在地上淡漠的道，确实是我下的毒，与日耳无关，他不过是猜到了是我下的手，为了保我才会主动承认。现在日耳被关在剑天府的地牢，生死未卜，可他确实是无辜的。太子殿下，请你高抬贵手放过日耳，他从小到大都从不与人结怨，也从未做过任何伤天害理之事。原来七公主认了罪，现在被关在地牢，可是她只是来救凤九儿的，为何要认罪？正如战玉恒所说，他和七公主无怨无仇，七公主为何要给他下毒，不合常理呀。更何况七公主横看竖看都是一派正气凛然，一点都不像是会下毒的那种。那么静妃，你这是铁了心的不愿意告诉本宫你下毒的原因了？战玉恒轻咳了一声，光是从他的咳嗽声中就不难听出来他现在的身体还是很虚，只怕连下床行走都不方便。静妃没有说话，依旧是跪得笔直，这和之前凤九儿在学院看到的静妃很不一样。现在的静妃冷静傲然，犹如一朵盛开的寒梅，就算是岁月的风霜也掩盖不了她的傲骨冷艳。静妃，本宫对你其实没有太多想法，就算你承认给本宫下毒，
本宫也不觉得自己与你有多少仇恨，让你狠心至此。战玉恒的话让静妃眸光更为沉凝，她捏着掌心，其实心房已经有那么一点在崩溃。虽然她什么表示都没有，但是就连躲在屋顶上的凤九儿都能感觉到，她的情绪一直在被自己努力的压抑。她现在看起来很平静，可事实上，她平静之下的激动已经快要到了爆发的边缘。静妃，毒真的是你下的？是。过程。那日青云送药过来的时候，可是看到了有人落湖。青云一听顿时一阵懊恼，沉声道：殿下，是属下的错，是属下太粗心大意了。不，你不是粗心大意，只是那日事有凑巧。静妃这话分明是不想将青云拖下水。那也是出乎我预料的事，我确实想要下毒，已经筹谋了很久，只是那日天时地利人和，太子殿下被行刺受伤，青云在湖边帮忙救人，而我正好路过。所以说那毒你一直带在身上，随时准备要害本宫。战玉恒又咳了起来，似乎有点激动了。有个人一直全心全意的想要害死自己，这个感觉是什么滋味不难想象。静妃没有一丝的迟疑，冷静道：是。为何？他还是不说话。战玉恒深吸一口气，好不容易让自己的呼吸缓过来，他剑眉紧皱，声音里渐渐含了一丝不悦：你不说，那就休怪本宫让人对七公主动刑了。事情与日儿无关。静妃这一生唯一在意的就只有这个孩子，她一贯的冷静，在听到战玉恒说动刑这两个字的时候也开始维持不住了。你若不将事情的原因说出，本宫就只能去找七皇妹说了，若是七皇妹也不说，那动刑恐怕是不可避免的事了。她是你的七皇妹，你如何能忍心给她动刑？静妃的五指捏得紧紧的，锋利的指甲几乎掐入自己的掌心里。既然知道本宫是她的皇兄，为何又忍心给本宫下毒？我……静妃还想说什么，外头竟然忽然传来小太监的声音：皇后娘娘驾到。皇后，听到这两个字，静妃身体一阵僵硬，除了怨恨，凤九儿竟发现她的身体还微微颤抖了起来，似乎害怕。对，就是害怕的感觉。原来静妃恨的是皇后，可是她同时也很害怕皇后。南门荣风风火火闯了进来，那张被毁的脸上现在蒙着一张面纱，却也还是挡不住他脸上的伤疤。静妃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有什么事找本宫去。皇后一进门便直接来到静妃跟前，一脚踹了过去：你来认罪，毒是你下的。静妃来不及躲避，被他一脚踹了出去。让九儿奇怪的是，这一脚看着好狠，但力道简直若极。静妃只是被踢得往地上趴下，可反观皇后自己，竟然因为踢了一脚，一口气缓不过来，竟吐血了。本集播讲完毕，再见。